受到了马娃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北台湾深夜持续降下了间歇性大雨，而强风骤雨也导致路树倒塌。在凌晨一点多，警消获报，台北市信义区的福德街上有一棵高20公尺、直径0.5公尺的路树被连根拔起倒下，这个大树还横躺在巷子里，重压到路边停放车辆的引擎盖上。幸好路树倒塌只有造成了2台车辆车损，没有人员受伤。而警消获报也立刻到现场出动了电锯切割移除，避免白天影响到用路安全。这是我们看到的当时画面。